再给他一次机会。每一杆都有咬呢。现在真希望乌云赶快来。马上来。哦，还蛮大一坨的。哎，我看到，哦，漂亮哎！来了哈，左手不会卷呐、啊。哦，看这插掉送便宜，这恐怖，危险驾驶。哦，我刚刚都一直看到这个号，可是怎么打都打不到啊？也是打不到啊。对啊，因为它已经不是原本的状态，赶快弹救了。啊？什么？不然就是饵要换大颗一点，不能小颗。多方测试。奇怪了，撒往左流，浮标往右。哦，有哦，有差了哦。调过有差啊。对啊，就比较敏感一点啊。干不会有2条吧？哦，这里的地真的是好靠北哦。不要说不好啦，这边也没号啊，没什么号哦。一尊啊。有了。来喽！来了！哦，这次更肥，要修。我都没变啊，我一直都没变。跟你讲完到现在都没变。这卡平时真正真烂呢。对啊，我这是闭声了。安尼啊，你看到？哦，有，真的有，做测试哦。我测试几杆才知道答案。
到底。要是有变化，我有变强。跟你决斗奖。这丢高唔这呢？没有号的时候就要换啊。我有真的换到5钱啊。又没咬了，所以不一定是深度了。有，来了来了，可是也太慢了吧！啊，换老板了，换老板了，换老板了。哦，个，掉毛，白毛，什么鹅？干，这个真的很难开呢，靠背，那也安尼啦，袂使遮水着。深度是刚刚我说调深没变。哦，现在不流了，刚刚很流，难怪一直控不住。哦，哇！哦，哦，厉害。无你嘛来吃，我嘛变酒佬啦哦。来呀、哦，哦。你知道为什么我都没有用鱼夹吗？因为鱼夹夹不住鱼，小只可以，大只没办法。啊，干，都垃圾！哦，都白啊啦！哎呦，要偷钓鱼啊！哦，你的钓具比较好啊。我的钓组用超市比较好。哪有比较好？我已经很久没中了呢。
啊！我把丢了，你钓我的，你先卖救。这样你耍靠背。不要不要，啊！慢点慢点慢点，哎，开啊呀！不要不要，我是讲无开咧。我有2条吧？哦，1条。这细尾有微波。哦，英哥哥，英哥哥啊！英哥鱼。睡不着啊？我在这个洞已经中3、4条了。哎，有吗？有。啊，那么大只哦！靠背。我用南极虾啊。对啊，因为电蛾不消了，想说看有没有别的会有讯号这样。这也太大了吧！我怎么受得了？呀！对啊，终于守株待兔有成了。真的好厉害。